上。小高，跟你玩个游戏。放马过来。杯子里面有一张纸条，但是不能拿走弹珠。你要说出纸条写的什么？看好了。弹珠机混泥 PK， 嗨，欢迎来到弹珠机混泥大 PK， 一共有四轮，最后看谁混出来的泥更仙气，输的要吃这颗大黑蒜上套派。第一轮石头剪刀布，嗨，这么默契，石头剪刀布，我帅，我先来，嗨，嗨，绿色色素。射速走起，这回该我了，哇，来个变猪，嗨，哇，真的是变猪，厉害了我，哇，开口中哦，你好运来，变猪走起，第二轮，来个抓不住的水蛇吧，嘿，哈，脆脆泥，居然是脆脆泥，脆脆泥下去吧，来个发泄球，哇，咖啡渣，不会吧，这么黑，我还以为来个钢丝球呢，那总比钢丝球要好，这咖啡渣好香哦，还暖暖的，来一丢丢就好了，第三轮这回是抽神秘蛋哦，那我先来个黄色的神秘蛋，我的神秘蛋来了，哈，喂，吃狗屎糖走狗屎运，有那么好吗？不知道哦，吃了就知道，这就是传说中的狗屎糖，我的狗屎糖来了，哈，里面满满的花生碎，还有麦芽糖，香，我转运了，哦，屎爸爸发泄球。不知道我会抽到什么颜色的神秘蛋呢？好紧张哦！嘿，哦，红色的，跟我的衣服很配哦。看一下我红色蛋蛋会有什么大宝贝？哈，又是口红。为什么我每次都抽到口红？口红画脸得口红啊！起码我的泥都算有颜色了。喂，我帅吗？太帅了，我的画工有进步了，下次我帮你画，哦，变成大花吗？口红下去吧，最后一轮来个尖啊，来，哦，哦，真的尖啊，我开口中了，今天，哎呀呀，怎么会变寂寞的啊，就是你的，就是差一点点就去当泡沫球了，差了就是差了，我也太难了，你不难还有谁难？加上我的芥末大兄弟，哦，我要个泡沫球，泡沫球，洗洁精，还好比你的芥末好多了。嗯，洗洁精来两下，油捏均匀。哦，啾，好呛啊，味道怎么这么呛？我眼泪都流出来了。我的口红泥已完成。红红火火的，有点像辣椒酱哦。拉个高透瀑布，养下眼。送朵小花花给在看的小可爱。祝大家门门考试都得100。我的猕猴桃漂亮吗？好像夜光泥哦。没想到芥末给我的泥染了个漂亮的颜色。手感还这么柔软细腻，现在才知道脆泥跟芥末如此搭配，放个噼里啪啦小鞭炮送给点赞的小可爱。你看我的口红混出来的泥超漂亮，我的绿野仙踪更好看，我的好看，我的好看，小可爱喜欢红色的扣一，绿色的扣二，喵 yes。